家人们，10月好物分享它来啦！第一个推荐的就是这个 Black 的双酸面膜。我的粉丝宝宝们都知道我去当老师去了嘛，刚上班真的有一堆事情要忙碌，每天上班回家累瘫在床上，随便洗个澡，妆也没有卸干净，就赶紧瘫在床上睡觉了。我本来就是混油皮嘛，然后脸还有一些薄皮，容易过敏，最近脸上长了不少闭口还有痘痘，实在是看不下去了。今天抽空敷这个面膜来急救一下吧。这个就是专门针对出油闭口痘痘的，它里面是复合酸、水杨酸，能渗透毛孔内部溶解堵塞油脂，减少回头，改善闭口痘痘。复配123代果酸键自渗透，烘托老废角质，让皮肤细致光滑。现在插一袋进康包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面膜的膜布，很轻薄，能够挂住精华，然后不易掉。家人们，上脸的肤感真的很舒服，作为敏敏肌的我，完全没有发热发红的感觉。15分钟到啦，精华不能浪费。家人们，敷完之后肉眼可见皮肤干净了好多呀，绝对没有开滤镜啊，绝对没有开磨皮，没开吧？是不是？我没开吧？作证了。第二个推荐的是蔚蓝磨砂膏，这个真的就是我这个懒人必备的磨砂膏，好吗？因为它既可以当磨砂膏，也可以当沐浴露用。加水揉搓过之后，它就起泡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就可以当成沐浴露用了，里面添含了17%的植物精油，用完的皮肤就是滑滑的、润润的，解决干燥、起皮等问题。我都感觉我可以不用涂身体乳了，每次用完呢，感觉自己好像又变白了，真的是非常开心。这就真的很像绵绵冰啊，家人们，真的很像绵绵冰，摸在身上也不会有那种硌人的感觉，而且还有一种淡淡蓝莓香味，谁懂啊？我真的拒绝不了好闻的东西，每次洗澡完身上都是香香的，睡觉的更香了。你说我香不香？我快你闻，你说我香不香？香，尬人香。第三个推荐的就是这个耳木桃的棉花糖粉扑。最近其实有在偷偷练习化妆啦，因为想当有个真正老师嘛。大家有没有觉得用一样的粉底液，但是别人的妆效更好？其实底妆的工具也很重要。我选的这个粉扑呢，它比一般的粉扑要大，然后要厚，外形就胖嘟嘟的，就真的还挺可爱的。粉扑选得好呢，妆容就会更加的服帖。这个粉扑呢，我是推荐干用的，因为干用的话遮瑕效果就更好。先把粉底液平铺在脸上，然后也可以在这个铺面上面撒一下定妆喷雾，也可以，这样底妆会扒得更牢一下。然后就是铺开，这个粉扑的颜色嘛比较浅，然后可能大家就会觉得比较吃粉，软软弹弹的拍在脸上，能跟底妆更好的融合，就更能贴合皮肤。而且大粉扑有个什么好处？上妆速度变快啦，尤其适合我这样懒人，适合我这样磨蹭去上班的人。